到车祸没叫警察。上次客人出车祸，想说私下解决就好。那时候去医院，对方还有来看他，想说这件事情就这样子和解了。没想到过了一阵子，对方竟然来讯息说要求偿30万。遇到车祸不知道怎么处理，先收藏起来，不然怕下次找不到。车祸有3点：一定要叫警察；第二，不管是修车还是要看医生，都要留存收据。要求偿的时候，我们才有一份完整的资料提供给对方。交通判定裁决下来，和解时一定要签和解书。你有车祸经验吗？底下留言分享。机车经典找 Hanson， 我在万华等你来。